我叫张猫，没时间解释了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逗逼的故事。男主角是一个长得又高的长颈鹿，从小就懂得换位思考。比如说拔河比赛马上就要输的时候，立马跑到对方阵营去拔，这样就能收获一份胜利以及一顿暴打。当长颈鹿看上一个妹子的时候，从来不是轻浮的上前去搭讪，而是默默的在纸条上画一个二维码，又调皮，而是默默的在纸条上写上能跟我约会吗？然后亲手递给妹子。妹子打开一看，一道算术题啊，能不要随便什么纸都拿来告白吗？你怎么不用卫生纸呢？第二天，长颈鹿羞涩的又找到妹子，问妹子看到纸条没？妹子说：“我昨晚连妆都没卸，算了一晚上，终于算出来了，答案是18。”好尴尬呀。长颈鹿说：“不是让你做算术题啊，这背面我是在跟你告白呀。”妹子说：“我也看到了呀，所以答案还是那个18。”好尴尬呀。长颈鹿临走之前还是撩了一下妹子的书。长颈鹿的朋友请他帮忙去学校签到，结果来到学校发现竟然还有人给引路。帮忙签到要不要这么隆重啊？长颈鹿一样的拿出来他上课必备的工具，突然发现为啥全是学生啊？原来朋友是请长颈鹿来给学生们上课的。要不说我们长颈鹿同学就是聪明的，一瞬间就明白了这个事儿，赶紧收拾起桌子，也收拾起发型。这节课上自习啊，哈哈，机智。这样一来，学生做学生的，我玩我的，老师还真是好当呀。长颈鹿将电脑屏幕调低，然后将音量静音，假装在看学习资料，其实是在看。你们认真点学习啊！老师还真是好当呀。长颈鹿参加朋友的婚礼，忽然一个美女径直就坐到长颈鹿的身边。长颈鹿帮美女倒了红酒，并趁机碰了碰美女的小手。长颈鹿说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才能结婚。美女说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长颈鹿瞬间想到了和这个雌性结婚生子。长颈鹿说自己没有什么积蓄。美女说所以我才来到你身边啊。长颈鹿瞬间想到了和这个雌性结婚生子。美女拿出来一个小本本，这是最新型的保险，连你死后的丧葬费都包括了，是不是感动的像是尴尬死了一样呢？后来长颈鹿遇到了上学时候的暗恋对象。长颈鹿说你那时候其实也是暗恋我的吧？我那天穿了一件妈妈用高级绸缎做的新校服，你上课的时候不停地回头看我，不时地流露出暧昧的眼神。当我跑完步的时候，在你身边休息，你看着我帅气的样子，禁不住羞涩地给我零食吃。班里的同学都走了，我在窗边看书，你在旁边看我。下雨了，我像韩剧的男主角一样独自走在雨中，你像韩剧的女主角一样为我撑伞，不忍你将伞给我，推脱中伞掉在一旁，你羞涩地跑开，我永远忘不了你那清纯害羞的样子。妹子一脸懵逼，惊讶地说了一句日语：“纳尼？我怎么不记得是你说的那样呢？”原来老师让抽签选择一个秘密朋友，要在暗地里给秘密朋友帮助。我竟然抽到了长颈鹿。我问同学谁是长颈鹿，同桌说后面那个傻子。你跑步累成狗的时候站在我身边，露出一副皮包骨，我担心你喝凉水填饱肚子，赶紧给了你一个零食吃。完事了我还偷偷擦了擦手。同学们都走了，你自己在看少女漫画，不时地发出诡异的声音。我心想这家伙什么鬼呀？放学的时候，同学们看到你傻乎乎的走在雨中，都在嘲笑你。我怕自己也被嘲笑，我赶紧给你送伞过去，结果你还说没事，然后不停的骚动自己透明的衣服，吓得老娘赶紧的扔掉了伞。你俯身去捡伞，然后你的衣服就华丽丽的，好尴尬呀。心里的声音本来是漫画家赵石的漫画作品，他的漫画画风惊奇，男主角是这样的，所以找了长颈鹿做网络版的男主角很合适。心里的声音每集15分钟左右，都是一个一个小故事组成的，非常有意思，很适合泡面的时候拿来看2集。没看的同学可以补一补喽。喵。